天公伯，你唔通安尼逐工好天，你逐工好天是要叫阮规家伙仔腹肚拢下掉，腹
拜托，你上好是逐工落雨，落雨较大，每一个人出门一定爱穿雨衫、穿雨鞋，都爱举雨伞。安尼阮做生意的吼，安尼才有法度啦。阮雨伞、雨鞋、雨伞才有生意啦。拜托拜托，逐工落雨吼，多谢多谢。哎，天公伯啊，我都甲你祈求吼，你都爱逐工拢好天吼，日头出到炎安尼吼，要若无阮即个开冰果室的吼，这串冰绝对无生意的。阮是望天食饭的，恁无论如何，逐工都日头会请赢赢哦。天公伯啊，我求你，我拜托你，我祈求你，讲正经若好天真，我巴肚伊个下个，上好是爱做风台淹大水安尼。每一个人出去若无雨伞、雨伞、雨鞋吼，袂当出门啊！拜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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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天公伯啊，你都好心好意哦，逐工互伊日头请赢赢，最少是爱互伊40-50度的温度啦，啊，大家才会安尼直热，啊，阮的冰才会生理会好啦吼。天公伯啊，拜托的，无论安怎吼，你一定爱透风落雨吼，会记咧。落雨过来西北风嘛无要紧啦，你著一阵一阵甲落雨，互人出门一定爱夹雨伞，一定爱穿雨鞋安尼啦。若无雨鞋吼，袂个，你看啥？你看啥？你祈求互伊空风暴雨呢？啊，无你讲的什么话啊？什么逐工我就好天啊，莫落雨的什么话啊，啊？拢总互你的生理好，袂好别人拢莫做生理哦。你若无落雨是要哪？你要食好烧？啊，你若落雨的时，有当时啊一四架迄桥啥的，等于路的地基会歹去，交通就歹去。啊，你若无落雨，田有水烧哈？啊，你敢若有水是有较蛇呢？我讲啦，迄水库内底的水吼，都有通啊食啦。啊，若落逐工吼，无落雨，水库无水啦。无水，落雨落收这水库，我来拼你啦。不啊，真正啊，恁莫安尼啦，逐工都为着这个拜拜伫咧冤家，啊，连面吼一边拜好天，一边爱拜落雨，啊，天公伯到底是要保庇啥？若保庇你，这是着阮老母；啊，若保庇阮老母，这是着青仔招你。所以吼，做天嘛足歹做，你要听一句俗语讲，做天都袂公平哦。